去年十二月，行政院提出的空气污染防治法修法草案，二十八号排入立法院卫环委员会进行审议。因此，民间团体联合提出四大项修法诉求。绿色公民行动联盟研究员特别指出，目前政府核发的工厂污染排放许可证所揭露的污染物资讯并不完整，要求修法改善。它可以从这个污染物特性追回到底是哪一家企业排放的，所以这一个东西对督察来讲，他们其实如果能够揭露哈，这对他们的这个稽查、加强政府的管制，绝对是非常非常有帮助。那对于民众身体的出现一些状况，他也能够去回推，这有可能是类似哪样子的污染物造成身体的这些问题。除了揭露污染指纹、完善环境公开资讯的诉求，民间团体也提出了环保署应该对空污管制有完整的决策权，加强突发事故紧急应变能力，以及公开违规情节重大的厂商资讯，并加重处罚。环境权保障基金会执行长更以某职场为例，指出2014到2017年间违反空污法规定遭开罚共计98次，换算下来一个月两次裁罚。之所以无法督促厂商改善，就是因为裁罚规定不够严厉。但是为什么厂商被罚不怕？其实就是因为这个相关的裁罚其实规定对厂商不是压力，所以我们这次的修法其实也非常希望能够在加重违法厂商的部分，公开污染资讯，揭露污染指纹，民间团体再次呼吁空污法修法，落实完善空污管理机制，以保障全国人民身体健康以及环境保护的权利。原视新闻，二十八台北市采访报道。